欣赏男友哪个地方啊？我觉得他很算是很努力上进，确实，因为我之前遇过的都比较没有什么特色。因为我刚才也跟我公司的在车上来讨论，以前的就是比较稍微正式一点点，艺术类一点点。那我这次这个他是比较踏实型的，林泰迪夸夸小两岁年下男友，头三前夫福瑞尔浪子性格，跟你们相处的角度这样。所以你会更加谨慎小心的思考下一步这样。会。那男友也能理解，他能理解。最欣赏男友哪个地方啊？我觉得他很算是很努力上进，确实，因为我之前遇过的都比较没有什么特质。因为我刚才也跟我公司的在车上来讨论，以前的就是比较稍微浪子一点点，艺术类一点点的。那我这次这个他是比较踏实型的。就是一步一脚印的那一种，比较老实，对，老实，然后也比较乖。哦，真的啊，还令人雄厚？没有啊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雄厚这个部分。因为上次我开了玩笑说，就是他说那个当卫生纸抽那个钱，然后大家就在下面留言说什么又找什么财力很雄厚，其实真的没有，就是因为没有，所以他懒得有这个行为，我就觉得哇，真浪漫。你们两个会一起创业吗？目前餐厅就是我投资他，哦，你投资他，会因为钱吵架吗？觉得还是会啦，觉得一起创业最大的缺点真的还是会比较容易吵架，因为你会在里面角色你会很难转换，但是他也是很历历，哎，那叫什么？历历俱增，据理力争的那一种，争到后面，然后我又会觉得天哪。是我男朋友嘛，可是又觉得确实他现在是以一个合伙人的姿态跟我讲话。那过年会给你红包吗？我没问欸，没有，应该不知道，因为他比我小两岁，所以我不会有这个期待，觉得他要给我红包。我觉得我还是有那种姐姐的感觉。